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，今天过来修个枫木柜。这个是室外机，380伏的。现在的故障现象是外机整个不启动，交流接触器不契合。它这个带相续和缺项保护的啊，380的。这是压控。现在内机已经通上电了啊，但是这个压控啊，大家注意这个开关已经弹出来了，说明这个压控已经保护了啊，过压保护了。一会儿看一下什么问题导致过压保护。领大家看一下室内机啊，室内机什么样？这个就是室内机，4米啊，4米长。控制盒在这儿啊，控制盒。现在室内温度33度啊，机器已经启动了，但是外机不启动。压控已经保护了，所以交流接触器不契合。现在我给它手动复位一下，看看啊。现在已经手动复位了，压缩机开始运转了啊。它这个为什么会高压保护呢？大家仔细看一下啊，它这个风机啊转的特别慢哈，风机转的特别慢。这个应该是风机散热不好，导致了高压压力过高啊，导致保护了。这风机转的很慢的，很慢啊。现在又停了啊，又进行保护了。这个是风机的启动电容，风机是220伏的。这个电容仔细看的话，这个地方有点鼓啊，有点鼓出来了。一会儿拿万用表量一下容量，应该是电容有问题了啊。打了啊。把电容拆下来看看，拿表量一下来。万用表打到电容档哈。没有容量了啊，是0。电容容量是0了，已经鼓包了电容。现在给它换一个，这个电容是4维法的，卸下来。电容是4维法。拿我的电容，拿剪刀来，给它搅开。找个4.5的，这多少了？我是2.5，这也是4.5。换个4.5的，4维法换个4.5的，效果还好一些啊。各种型号基本都有啊。现在电容已经换上了，换个新的。原来是4维法的，换了4.5的。这个插0.5无所谓的啊。一会儿启动一下机器啊，现在我就把电闸给它推上。现在通上电了啊，大家现在看看风机，转的特别快啊，呜的。这个压控也不跳了啊，转了大约有10分钟了，压控也不跳了。回气管接水珠了，已经接水珠了，现在效果挺好的。所以像这种冷库都带的压控保护啊，如果它老跳的话，一般都是散热不好，或者是缺制冷剂。如果制冷剂不缺的话，大部分就是散热有问题啊。
要不冷凝器太脏，要不就是风机启动电容有问题，转速不够啊。大家维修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这个压控啊，千万不能短接啊，这个是保护压缩机的，短接了会有危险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